一个青花水城，小水城，乾隆时代的青花。口沿写着"万寿无疆，万寿无疆，万寿无疆"四个字啊，开光。随家就是这个如意叫随笺，如意随笺问，你看，青花留白的。画的花纹，最后一层是螭龙啊，四条螭龙对称的螭龙，有火焰纹啊。青花有深有浅，有蓝焰，反正有点稍微有点带黑。这个青花高度有7.5公分，这个口径呢有4.5公分，底足也是。中间有这个部位有7.5公分，大清乾隆年制，大清乾隆年制是制专书款，那青花的底色都是有点泛青，那底下这个釉纹啊，多么的稠啊！好像那江湖表面那个现状一样。态是非常洁白的态，就是很洁白的态，滚圆泥鳅，泥鳅珠。老张老旧，万寿无疆，四字。